欢迎回到我们的每周三六零，我们来看一下上个礼拜有什么重点新闻。第一则新闻 ，Volkswagen Golf R-Line 呢正式在马来西亚下架，从公布售价到下架前后只经历了8个月。这款车型可以说是 Volkswagen 非常有诚意的一款车啦，因为在一开始呢，他们是设定这款车的价位会低于15万令吉，而且它是 Golf 首次以 CKD 的方式在马来西亚贩售。而且呢，它从原本的这个 DQ274 的干式双离合器变速箱变成了由 iSIN 提供的8速自排变速箱，所以很多人都很期待这款车。但是在2022年2月发布之后呢，官方一直没有公布它的售价，直到了2022年的7月末呢，官方才公布它的售价接近17万令吉，跟之前很多人的心理预期有一点差别。这款车呢，它的除了在引擎的部分之外呢，它的那个外观设计、内装的部分都跟这个 Golf GTI 非常的类似，所以当时普遍被看好可以有很好的市场表现。但是可能因为是售价定得太高，然后加上它的这个发布时间推迟了很久，所以变成它的热度已经下降。目前为止呢，就根据我自己在路上观察啦，其实我只看过一两次 Golf R-Line 而已，可能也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官方直接把这个 Golf R-Line 呢从官网下架。也就是讲，目前除了一些库存以外，是再也买不到这款车了，是不是觉得很可惜呢？目前的 VPCM 在马来西亚只有 T1 Osprey、Golf GTI 跟这个 Arteon 是 CKD 的车款，不知道未来会不会有新车款来填补这个 Golf 的空缺呢？我们就往下看吧。第二则新闻 ，KIA Malaysia 的第二款 CKD 车型 Sorento 正式在马来西亚发布，有三个车型可以选择。在不久前呢 ，KIA Malaysia 正式公布了第三款，也是第二款 CKD 的车型 KIA Sorento。这款是一个七人座的 SUV 车型，在马来西亚市场有三个车型可以选择，分别是 2.5 公升的 Smartstream G 自然进气引擎，还有 2.2D 的 Smartstream D 柴油涡轮增压引擎。不管在动力表现还有这个油耗表现都非常的出色啦。至于这个车的外观设计呢，其实也非常的豪华啦。我个人很喜欢这一个 Sorento 的外观设计，非常的大气，尤其是它的这个整个车头比较有棱角的 LED 头灯组，还有非常巨大的水箱护罩，都凸显出它的气势。至于尾灯组的辨识度也非常的高，而且是全 LED 的设计。在内装的部分呢，它也是维持了 KIA 一贯的高质感设计。我个人认为 KIA 的外观跟内装设计会比其他的大哥，也就是 Hyundai 好很多。不知道你有什么看法，可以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而这款车因为是 CKD 贩售的关系，所以它的价格会有一点优势。在这边我们会列出它的正式售价，你可以发现这个正式售价比之前官方公布的预售价好像便宜了一点点。而且重点是这些车都配备了这个 ADAS， 也就是 Advanced Driving Assistance 系统。我觉得这款车在马来西亚一定会有作为的啦，你怎样看？可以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第三则新闻是性能迷的好消息，因为这个 BMW 的 M340i 即将登陆我国。最近呢，就有一些网友拍摄到这个运输罗里呢，正在载着这个 M340 前往全国各地的展示厅，也代表着这款车即将来到我国市场。在外观设计的部分，它跟小改款的3系列一模一样，拥有着全新非常锐利的 LED 头灯组，还有这个全新的空力套件。因为它是这个 M Performance 车系的关系，所以它的外观空力套件呢，都比起普通的车型更为运动化。然后它的轮圈，我个人觉得是非常的好看。在引擎的部分呢，它配备了 3.0 公升的直列六缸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达到了 374 HP， 峰值扭力表现500 Nm， 看到这个引擎数据就会非常非常的 happy 了。而且它并不是一款纯后轮驱动的轿跑，因为它配备了 BMW 的 xDrive 全轮传动系统。哇，这个操控表现，我之前开过这款车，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惊艳，只是不知道这款车的价位会是如何呢，就期待 BMW 的一些公布。对了，还有一个细节要跟大家讲，就是除了这一个外观跟引擎的升级之外呢，它的内在系统也变成了 iDrive 8.0， 变得更为智能，更为实用，而且里面还有这个双联屏的设计，真的是帅。第四则新闻就是 Continental 在马来西亚发布了全新的 CC7 轮胎，它的尺寸从13寸到16寸开始。这个 CC7 呢是代替 CC6 的，听名字就知道了。另外官方也公布了几点关于这个 CC7 轮胎的特点。首先呢，它的这个隔音表现会变得更好，在湿地的排水表现也会更好，也就是说今天是下雨的话，这个轮胎会有更好的抓地力以及排水表现。另外你刹车的距离也会大大的缩短，所以在平常驾驶的时候呢，你的车子会有一个更宁静的过程。如果你是用过上一代这个 CC6 或者是 UC6 的朋友呢，你就会知道这个轮胎的表现其实还不错啦，就是这个隔音表现是比较差一点点的。但是升级到了这个7系列之后呢，它整体的表现都完全的进步。因为我本身自己也是用 UC7， 所以我可以感受到它确实比 UC6 好了很多很多。
至于在这个轮胎的尺寸部分呢，官方公布它是从这个13寸开始起跳，一直到16寸。如果你的轮胎是17寸的话，那么你就可以去看游戏器了。而且呢，据说它的价格也是非常的有竞争力。如果是这个 CC 七13寸呢，它的价格大约是170块一条起跳。我觉得这个轮胎呢，它的整体表现都还不错啦，所以推荐大家去试一试。不过以上的价钱只是一个预计售价啦，大家想要知道正确的价钱的话，可以前往各大的轮胎店询问详情。第四则新闻就是 Honda City 的小改款在印度市场发布，本地预计会在今年登场。这个 Honda City 的小改款呢，它其实在外观设计没有太大的改变啊，主要的改变点在于前面的保险杆跟后面的保险杆，它在这个雾灯座的位置进行了一些修饰。另外前唇呢也有这个 carbon fiber 的点缀，看起来是比较好看。车尾呢则是导入了这个老流漆片的设计，这样看起来呢，它的外观设计基本上跟之前改变不大了，但是我觉得原本的 CD 设计就很好看了，你是不是这样子也觉得呢？至于在内装部分，同样的也没有升级了，它升级的部分在于它的配备。首先8寸的触屏主机升级到了支援无线的 Android Auto 跟 Apple CarPlay， 可以解放你的手机。然后第二点就是它的 Honda Sensing 主动安全配备呢， ACC 加入了 Stop and Go 的功能。目前马来西亚版本贩售的这个 Honda City Vision 呢是没有 Stop and Go 的功能的，所以相信未来呢马来西亚版本也会导入这个功能呢。还有一个特点就是 RS， 也就是 IMMD 的混合动力版本呢，也推出了一个入门的版本，价格降低，让更多的消费者可以接受。我们来重复一下这个 IMMD 的引擎动力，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 108PS， 峰值扭力表现253Nm，匹配 ECVT 的变速箱，0到100的加速为 9.9 秒，但是拥有非常出色的油耗表现。所以我相信这款车如果价格降低的话，消费者接受的这个程度会更高。所以这个入门版的 Hybrid 车型会不会引进马来西亚市场呢？我们就等待 Honda Malaysia 的公布吧。好啦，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每周360的内容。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一下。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拜拜。